全澳的警察都调过来了。这有啥活动？它是一个游行，有一个5万人的游行。今天？还真是的。啊，对了。哇！过桥了。这是阿拉伯的旗。没有，他们就说是，反正就是跟那边有关系吧。中东 ，stop， 然后你看写的 stop。哇！他们这游行都报名了。嗯。stop free raging。人类的性格。还有那么老汉儿。嗯？有人拿那个壶啊。CT 过来的。那待会儿咱能走吗？走不这回了。你这待会儿这火车坐不了。咱们走。